金辉达要在台湾购买绿电之后呢，现在这个 Google 也携手永兴能源要投资太阳能电厂，我们要请教这个永年哥，那么有哪一些太阳能相关的个股可以受惠？哦，其实啊，这个再生能源这个问题哦，我觉得在台湾真的是很有发展的空间哈。那么尤其是呢，现在大家都要来设立这个高速运算中心，那都是吃电怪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而且大家都要买绿能，所以呢，对于我们台湾来讲的话呢，这些再生能源当时包括了太阳能啊，都是在内的哈，都会有发展的前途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都统计出来的有储能的，有太阳能，有风力发电，有整合系统的哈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只有呢太阳能它的营收是衰退的，对，所以它的单价是比较低的，它的股价是比较低的，所以这个也变成它的优势了。第一个，大家都要买绿电，那买绿电的话，在台湾呢，其实太阳能是比较有发展的空间，所以呢，而且再加上呢，他们的单价又比较低，股价又比较低，股价现在位阶也是最低的，对，比较低。那所以呢，在这一方面来讲的话，我认为啦，储能当然是没有问题的哈。储能的话，我们就看中兴电，它是标准的哈。那以周线来看的话呢，它大概可能还要再稍微的再整理一段时间，这个大概是毋庸置疑的哈。那比较值得注意的呢，是比较低单价的这个太阳能的股，太阳能的股票，其实最近呢，就涨得最凶的是谁？云豹。对不 对, 对？哇，云豹，还有呢，这个深威能源啊，这些整合系统的。是。那可是呢，大家没有注意到的是，比较低单价的这些太阳能的，像是安吉啊这些的股票，他们呢一个底已经打出来了，而且这个底叫做三尊底，叫三尊底。那么事实上呢，它已经这个涨了两个礼拜，这个礼拜是第二个礼拜哈，涨停板已经是第二次涨停了。那可是呢，它的单价毕竟还是很低的，今天涨停板也不过47块而已，是不是？要找那么便宜的股票，真的很难找了。而且他自己本身呢，他不但是做太阳能，他还。